在上面。那不是4个爪爪螺丝吗？上面那个部分开胶开的多啊。以前是没有裂那个缝的。你最好是找个修车厂吊起来看一下。你说这个地方？它不是打完螺丝之后，上面还抹了一层胶吗？原来那层胶都是粘在上面的，现在有缝了，有0.5公分的缝了，证明它就是螺丝松了。不是啊，这个地方没有螺丝。哎，你躲开我来拍给你看。给它吊起来弄。对啊。不是，不是这松啊？这没松，这是中间垫片垫的厚，没有任何松动。但是以前好像没有开那么大缝啊。就这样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子由。今天我们要离开拉卜楞市，离开之前我们要检查一下这个拖头。网友们也非常关心，问我们的拖头情况，但现在还是有异响，因为没有排除嘛。我们先把这刹车拉下来，拉下来之后，应该笼子那儿应该就已经松掉了啊，刹车松掉了。那这个因为是撞刹结构嘛，它推进去就会刹车。然后拉出来就会把刹车松开。那么先推一下，我推不动了，是不是刹车抱死了？要不我们把支腿先拆掉，拆掉之后推一下，看看这个刹车有没有抱死啊？感觉刚才走了一下，是吧？你刹车松开了呀？那应该是刹车应该是松掉了，我来拉一下试一下啊。哦，应该能拉得动，看到吗？那刹车应该是松掉的。现在拉起来，我再试一下，拉不动。刹车应该松掉了，那这个应该能推进去。那我再推一下试一下。哇！哦，听到了没有？刚才这个弹簧回弹的时候，这个拖头出来的时候，好像下部这个下边有异响，我刚刚听到有摩擦的声音，我再推进去，然后再确定一下。真累。听到了吧？对，就在下面。好，那现在我把这个拖头摇起来，摇起来之后，我到这下面看一下，下面有没有摩擦的地方。要把后边的2个支腿也取掉。好，我们现在把这个摇高一点。这个瑜伽垫是云轩拿来练瑜伽的，没练过一次，全部用来修车了。我先看一下下面到底发生什么事情。我怎么觉得这么危险？我觉得有点危险，还是把前面支一个，万一这松下来把我头压扁。好，你把刹车帮我拉一下。拉下来。对，我听一下，拉。哎，我的天！你能把这个推进去吗？我啊。那要不来你要躺下听。现在就这个位置啊。这个位置啊。你听着点啊。
就这下面有个轴，那个轴好像干了。你看，我想推进去啊。有声音听到了吗？是哪里声音？是刹车这根线。好，是不是这里？是后面传出的声音。后边有声音啊？啊，我耳朵听的是后面。是这里吧？刹车线那个后面的那个。后面那就麻烦了。你再推一下。后面能传到这儿来吧？我天！再用力。好。啊。就这根线连着。对啊，就是这个关节的，好像有点干嘛，是不是？你到时候这里也加点油嘛。好，现在我们检查这个故障啊，大概是这里的这一个有一根那个连接轴，还有这个推进齿的这个弹簧外边有个套，弹簧头拉了一个这个托头之间，它是不是缺油之后会发出吱吱响？现在我们的解决方案是这样的啊，来给大家看一下，这里有2个加油的孔，就是打黄油进去的，有2个加油孔，看到吗？然后经销商建议就是让我们给那个大卡车打黄油的那个店，然后给这2个位置打点油进去，这是第一。这油从那儿打进去之后，就打到里面那个弹簧跟后边的轴和前面托头的连接的这些地方了。那它有轴的话，就应该不会拉动起来有摩擦的那种声音。然后另外呢，我是会再买一瓶那个就是除锈剂带润滑的，然后往刚才这个下面那个轴，就往刚才下面这个响动的那个轴的位置再打一点。那现在呢，我们本来不打算是往青海走了，因为甘南这种季节太潮湿了，雨季嘛，小院啊皮肤病好像感觉又不是很好了，所以我们打算就往西宁方向青海走。但是呢，因为这个问题，我们不得不去一趟这个甘南州的那个州府，就是合作市，去合作市把这件事情搞好，搞好之后我们再决定往哪个方向走。好，那这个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很多粉丝们啊、网友们对我们的关心啊，一直在问这车到底怎么样了啊。无大碍，先给大家说一下，无大碍啊，没有大的这个结构出现问题啊什么没有的，就是正常保养啊，快1年了，也该保养一下了。这个底盘首保是500公里，然后每5000公里要做一次保养的，所以大家记得啊。用拖挂房车的千万不要忘记保养啊！以为这个东西没有传动、没有发动机就不用保养，还是需要保养的。好，那啰嗦这么多，我们要走了，马上要下雨了。好嘞，拜拜拜拜。